这都是上次捡的那个桌子板啊。这下都用上了。劈柴烧火。现在咋感觉这个桌子一点也不结实？也破坏它能结实吗？一劈就烂，一劈就烂的。拿出你心爱的小锯。小锯不好使啊，得改造一下。啥意思？你把这个锯固定上面。你要是弄好了啊，以后锯木头就省事儿了。哎呀，这螺丝不行啊，一拧就断了。应该不是往木头上钉的，材质不行，换俩试试。这行，这样可以吗？可以，再找个板。好了，反正就等着看你的成品了。你弄这个我也看不太懂，你做的这个让我想到了滑雪板，更牢固了。好了，拭目以待，好用不好用揭晓。看到没？弄好工具以后，不到5分钟完事儿，这就是磨刀不误砍柴工啊！对，就是这个锯片好像装反了，都打到身上了，要不就打在那边了。调整一下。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，是这理吗？对，说的非常对。